抢劫有多可怕？伊拉克领导人萨达姆派他的儿子库塞率领小部队前往自国的银行，强行收回10亿美元现金，荒唐至极。这就是号称历史上最大的劫案——伊拉克中央银行劫案。今天我们来看世界上最大的10次劫案。据说长按点赞的人，今天绝对会运气爆棚，赶紧试试看吧。第10，DB 库珀劫机案。这个劫案的涉案金额虽然不是特别大，但是故事的过程堪称精彩绝伦，号称一人之力改变航空安保的男人。1971年的一个雨夜，这一晚注定成为美国航空史上甚至世界都印象深刻的一天。故事开始于俄勒冈州波特兰市，一名男子走向西北航空公司的售票柜台，他穿着一件黑色风衣，带着一个大皮箱，他的表情洋洋得意，买了一张到西雅图的单程票。当地时间15点刚过，他点燃一支香烟，递给空姐一张纸条，并低声说：“我手头有炸弹。”库珀表示要在下午5点前拿到20万美元现金，还要2个降落伞，2个备份伞。得逞后，晚上8点13分，库珀在对讲机里要求机长降低飞行速度。机组人员猜测他就是在这个时候跳伞离开的。顺利逃脱后，库珀的生死一直是个未解之谜。他的劫机促使世界建立了健全的飞机场保安制度。第9，加州联合银行大劫案。劫案发生在1972年，当时劫匪劫走了约3000万美元。也许对于现在来说这不算很多，但基于本案发生在1972年，按照当今的通货膨胀来看，将会超过1亿美元。这样的损失创造了当时的劫案金额记录。犯案团伙由7人组成，为首的名叫埃米尔·迪恩西奥，他们侵入加州银行的一家分行，洗劫了银行的保险柜。由于银行的保密机制，当时第一时间并没有搞清楚被劫的金额是多少，直到罪犯被抓获时，人们才得知了这一数字。第8，黎巴嫩大劫案。1975年4月，黎巴嫩基督教和伊斯兰教两派爆发了内战，严重破坏了黎巴嫩的经济，造成大量人员伤亡和财产损失，造成15万人遇难，20万人受伤，约90万人流离失所。在这样的动荡局势下，双方都急需大量的资金以补充自己的实力，所以英国驻黎巴嫩的银行就成为了他们的首选目标。次年，游击队冲进了中东英国银行金库，抢劫者从保险箱里抢走了相当于现在价值2.1亿美元的黄金以及现金等物品。在他们要逃亡的时候，发现物品太过于沉重，于是半路出售给了一些富人，最终赚了近1亿的净利润。第7，哈利温斯顿劫案。位于巴黎的哈利温斯顿珠宝店2008年12月突然遭到了4名武装劫匪的抢劫。当天，他们在打烊前闯入了这家位于巴黎的珠宝店，为了掩人耳目，其中3名劫匪还头戴假发扮成女性。在整个抢劫过程中，他们虽然持枪，但并未开火，就这样大摇大摆地在将展示柜内价值100万的珠宝洗劫一空后，还不肯善罢甘休，又强迫店员打开保险库，将库中珠宝全部劫走。珠宝店损失了共计1.08亿美元的财产。值得一提的是，这家珠宝行在前一年刚刚发生过另一起劫案，损失达1000万欧元。这家珠宝店的武装安保力量令人堪忧，造成这样的损失，珠宝店的责任也不小。第6，英格兰骑士桥抢劫案。这起抢劫案是由瓦列里奥维西领导的，他是一名律师的儿子。1986年从他的家乡意大利来到伦敦，在意大利，他曾因50多起持械抢劫而被通缉。来到这里后，他打算在骑士桥安全中心总部旁的新家重操旧业。当时他向中心提出想要租其中一个保险箱的想法。警卫把他带到保险箱储存室后，他袭击了在场的安全中心经理和警卫。随后他在中心门口挂起了暂时关闭的牌子，以防止其他顾客进入。然后他通知同伙进入中心，盗贼团伙劫走了约9000万美元的物品，约为今天的1.74亿美元。第5，
安特卫普钻石中心劫案。在劫案发生之前，人们普遍认为安特卫普钻石中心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地方之一，因为世界上80%未经加工的钻石都会在比利时安特卫普交易。2003年2月的一天早上，比利时安特卫普交易中心的保安打开了地下金库的大门，发现地下金库里边的保险柜全部都被打开了，整个中心被盗金额高达1亿元。整个金库由混凝土制造而成，里边安装了很多传感器和监视器，金库的大门也是用特殊材料制成的，很难将其打开。那么它究竟是怎么被打开并且被盗的呢？以莱昂纳多为首的犯罪团伙在钻石交易中心伪装成意大利钻石商人蛰伏达3年之久，在多次小规模交易后获取信任。他们将假磁带放入监控系统，使其完全失效，之后又成功突破了10层安保措施，将钻石洗劫一空，总价值超过1亿美元。失窃的钻石至今下落不明。第4，史基普机场劫案。史基普机场位于荷兰的阿姆斯特丹，价值1.18亿美元的未经过加工的钻石不翼而飞。这次劫案被誉为史上涉案金额最大的钻石劫案。这些被劫钻石90%都是未经加工的，因此损失并不好计算，甚至远远大于1.18亿美元的损失。2星期前，4名涉案人员事先盗窃了一辆荷兰航空公司的运货卡车以及制服，轻轻松松地进入了荷兰史基普机场的安全区域。2005年2月25日，他们锁定了一辆钻石运输车，4人拦下运输车，用枪顶着驾驶员的头，胁迫他们下车。在接管了驾驶权后，消失在了马路的尽头。幸运的是，不久后他们就被抓捕了，但大部分钻石仍然下落不明。第3，巴格达银行失窃案。这起历史上最隐秘的银行抢劫案发生在一个战乱的国家。2007年的一天，巴格达达雷斯萨拉姆银行的工作人员上班后，发现保险库中的2.82亿美元不翼而飞，而保安人员也人间蒸发。这家私人银行被劫案件有许多疑点，关于其中的秘密至今还是没有任何的说法。当时巴格达哨卡遍地，可是并没有发现有现金运出，而劫匪带着这么多美金成功逃离。有人猜测可能劫匪有其他同伙，甚至可能有民兵帮助。对于战火纷飞、极不稳定的局势，腐败问题就显得尤为突出了。大部分人认为这是一起内外结合的恶性盗窃案件。第2，波士顿博物馆劫案。这是一起有预谋的犯罪行为。1990年3月18日，2名男子假装成警察的样子，悠然自得地来到了波士顿伊莎贝拉加纳艺术博物馆的仓库，凭借着出色的手法，成功地将2名安保人员打倒，而过程没有耗费一枪一弹，全凭手搓。看来这2个人有2把刷子。制服安检后，他们精挑细选了12件艺术品，当时价值共计3亿美元。劫匪还是很识货的，挑走了一些非常贵重的艺术品。随后他们把监控盗走，就这样消失在了黑幕之中。之后再也没有人发现过这2名男子的身影。那么多年过去后，至今未被抓获。警方及博物馆悬赏500万美元获取被盗艺术品的信息，但还是杳无音讯，这也成为了一桩悬案。如果当时的摄像头技术先进一些，劫匪就没有这样的机会了。第1，伊拉克中央银行劫案。这起劫案堪称一个笑话。你见过国家领导人由于缺钱而抢劫自己国家银行的事件吗？这就真实的发生了。当时的伊拉克领导人萨达姆派他的儿子库塞率领一小群人前往中央银行，强行收回10亿美元现金，是震惊世界的银行大劫案之一。对于一个独裁者来说，国家就是他的玩具，他认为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在伊拉克战争前夕，独裁者为了未来打算，居然干出这种无耻的行为，使国家更加动荡。萨达姆在不久后就被抓获，大约6.5亿美元被美军找到，而剩下的3.5亿美元则下落不明。顺便说一句，美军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反过来，找到的6.5亿美元最后也变成了落在伊拉克的炸弹。这些劫案有没有让你吓到？你还知道哪些劫案？
欢迎在评论区写下你的看法。我是所长，感谢收看，我们下期再见。